这话说出来，那不就是给狗带嚼的勒不到一块儿去吗？您好，我是昆仑刘石，咱们接着聊顺治皇帝和孝庄文皇后母子之间的关系。咱们都知道啊，这母子之间的关系可谓是不怎么样，这其中的原因啊有很多，咱们接下来呢就要一个一个的咱们把这些事儿啊掰扯掰扯，探讨一下这母子之间为什么的关系不好。前文书呢咱们说了个影儿，留了个扣，主要说的呢就是太后下嫁的问题。当然了，关于太后下嫁多尔衮呢这件事情啊，我也不相信，但是呢他传闻必定不少。上文书啊咱们留了个小扣子，我跟大伙儿说呀，我找到了一点啊这关于太后下嫁的这个文献资料，实际上呢也不算什么文献资料，就是同时代人呢留下了一些文字罢了。您看这件事情啊，它无论是真是假，在顺治时期啊它都不会有文字留下来。为什么呢？它没人敢写呀，是真是假你一旦写出来流传到外边之后啊，让世人都知道，那完了就是一个字儿，死啊。咱们在上文书啊就聊到了著名清史学家的前辈孟森先生，在他的文章《太后下嫁考实》当中啊就曾经说过，清室虽不敢言朝廷讳言之事，然为清世祖太后下嫁摄政王，则无南北，无老幼，无男女，凡爱述故老传说者，无不能言之，求其铭文则无有也。您看这大学者都说了，您要想找到点文字资料那难了去了，这孟先生说了没有，可是就是有这么一位孝庄同时代的人留下过这么一首诗。这个人的名字叫什么呀？他呀叫张煌言。这哥们写过一首诗啊，在我看来何止是辱没斯文呢，那简直就是骂贤阶。这诗是这么写的：上寿伤为何谨遵，慈宁宫里烂营门，春宫昨进新遗柱，大理宫逢太后婚。那么这张煌言他是什么人呢？说起他的身份来就更可疑了。实际上啊，他是个南明的官，也就是说呀，他是和大清朝的对立面。这首诗啊，让咱们现代人读起来啊，倒也觉着呀是挺真的。可是这里边有个巨大的漏洞，他瞒不了一种人，什么人啊？就是故宫的导游。您到故宫旅游啊，您请了个导游到这个慈宁门里边啊，天津上这导游肯定站在这儿，您说您看啊，这座慈宁宫是清顺治十年，也就是1653年的时候才重建的，这之前呢让李自成一把火烧了，是个废墟，建好之后啊，当年42岁的孝庄太后才搬进了慈宁宫当中。可是多尔衮哪天死的呀？顺治7年啊。那这话说出来，那不就是给狗带嚼的勒不到一块儿去吗？再有了，什么叫新遗柱啊？新遗柱啊就是礼部啊给这个太后下嫁呀草拟的礼仪程序，这种东西啊得礼部归档。可是您查去吧，清宫档里啊并没有这道文书在。所以说这慈宁宫啊，它就是昭圣皇太后的寝宫，它并不是这皇太后和摄政王大婚和寝的地方。所以虽然这张煌言呢他和这个顺治啊多尔衮孝庄文皇后是同一时代的人，并且呢写下了这么一篇诗作，也证明不了什么。再有呢，这个关于太后下嫁与否这件事情啊，我们还能从顺治皇帝的只言片语当中分析出来。在清史稿当中就记载着顺治的一句话，他是这么说的，他说呀，裕王摄政时，皇太后与朕分宫而居，每经累月方得一见，以致皇太后萦怀迷妾。不光是这些呀，我们在外国的史料当中也能发现，这本书啊就是《李朝实录》，那里边写的呀是仁祖27年，也就是1649年顺治6年2月壬寅，亦有皇父摄政王多尔衮这样去书字改成皇父的记载。也就是说呀，这编纂《李朝实录》的官员发现呀，在顺治6年以前，这顺治皇帝呢称呼多尔衮啊叫叔父摄政王，或者是皇叔父摄政王。可是到了顺治6年以后啊，这些人就发现呀，在官书当中称呼改了，叫皇父摄政王了。这也是这个朝鲜史学界呀，多数都认为这个太后确实是下嫁摄政王的重要原因。
那么咱们刚才说的这些呢，都是太后下嫁的可能性。可是啊，也有反方意见。在清史研究的这200多年当中啊，有的学者就是这么认为的。至于这太后跟皇帝分宫居住啊，那完全是正确的，这事儿他没毛病。到了后来康熙年的时候，那也是皇上住在乾清宫，太后住在慈宁宫，不是？这紫禁城呢，本来就分外朝和内宫。并且这后宫当中啊，也分内路和外路。咱们在上集的时候就已经交代过了，这太后啊和皇帝按说就不应该住在同一个院落当中。皇帝住在乾清宫，皇后呢住在坤宁宫，东西六宫啊住的是皇上的妃子们。这皇太后啊就要移居慈宁宫、寿康宫这种紫禁城的外路居住。顺治皇帝说呀，和太后分居各宫，那说的完全是啊，在紫禁城内分居各宫。至于这小皇帝和太后不常见面，这一点呢，我倒是相信是多尔衮的主意，因为他要把持朝政，就必须让帝党和后党不能够通气，不能够串联。要是这皇上跟太后两波势力抱成一团了，对多尔衮的摄政啊，那很有可能就是个威胁。至于这很多人都说的称呼问题，也就是说呀，这个小皇帝顺治称呼多尔衮，先是叔父摄政王，然后是皇叔父摄政王，再后来呀，干脆就是皇父摄政王。关于这一点呀，我倒不觉得有什么奇怪，因为呀，纵观中国历史，管这个托孤之臣叫爹的皇上啊太多了。您比如说吧，这个亚父范增，什么这个上父姜子牙，还有这个相父诸葛亮。所以说呢，不是别有用心，有粗通中国帝王史的人呢，对这个皇父摄政王这个称呼啊，我看无所谓。这光绪皇帝称呼慈禧太后为亲爸爸，难道说这老佛爷变了性不成吗？这就是对啊尊敬的人的一种尊称。总之吧，这些事情啊，无论是真是假，都会对顺治皇帝与孝庄文皇后之间的关系啊造成隔阂。如果要是真的呀，就自不用说了，这个看见自个儿妈妈委身于他人，那小皇上心里肯定是不宣愤。这退一万步说呀，即便是假的，多尔衮呢借助自己摄政王的权力，让这个母子二人呢不常见面，长此下去啊，母子之间的感情也深不了。书说至此啊，今天的主线故事咱们就讲完了。这主线故事咱们就是说这个母子关系，太后下嫁是不是孝庄和顺治母子失和的其中一个条件。咱们的故事主要就是给的多啊，这一买一送啊，今天在故事的结尾我还会送给您一个孝庄身上的小谜团。那咱们说这现在顺治当了皇帝了，这大清啊也定鼎中原了，这孝庄现在应该是什么称呼呢？当然我们知道啊，那肯定不是孝庄，因为这孝庄啊是谥号，死了以后才拟出来的，他活着的时候啊不能这么叫。之所以在咱们的小片里啊，孝庄长孝庄短的这么称呼他，那完全是因为啊，我要称呼他别的呀，您可能就不太知道我说谁。不卖关子了啊，这会儿啊，这个我们应该称呼这庄妃啊，也就是孝庄啊，为昭圣皇太后。哎，有人说这就是你要说的小谜团呢，那是个人都知道，哎，肯定不是啊。咱们就是要围绕这个昭圣皇太后这个徽号来说说。按理说呀，这顺治登基后宫之内呀，应该有两位皇太后，一位呢就是嫡母，就是孝端文皇后，就是庄妃的姑姑，不是吉奇特哲哲，就是这大清国呀第一个被册封为皇后的人。正宫国君福晋吗？那肯定就是皇后啊。皇太极一死，顺治登基，这大清朝廷就立刻给这正宫娘娘上了徽号，她被尊为国母国，顺治皇帝尊封哲哲为皇太后。那有人就说了，这国母国君福晋他算是徽号吗？要我说就算，他总比没有强。谁没有啊？哎，庄妃就没有，最起码呀，人家哲哲有皇太后的尊号，这会儿庄妃什么都没有。如果非要管他叫什么的话呀，他现在呀还是这崇德庄妃。当然了，那个臭不要脸的爱自己呀给前世给自己写史书的乾隆皇帝呀，他是这么说的。这乾隆年的史书说呀，这顺治皇帝一登基，立刻就给嫡母哲哲上了母后皇太后的尊号，
然后就是给自己的母亲庄妃上了圣母皇太后的尊号。您听着耳熟吗？对呀，这慈禧慈安呢，不就是照着这个模子来的吗？不过呢，前边的史料啊，可能这石宣老人啊没撕干净，哎，他就留下了那么几条。咱们现在去查康熙和这个雍正朝的史料啊，上边明明白白写的清楚。一直啊，到了顺治八年的时候，顺治八年是什么意思？那年是1651年，也就是在前两年，顺治六年的4月17日，哎，哲哲病逝于紫禁城。转过年来呀，到了顺治七年的12月9日，这多尔衮呢，冒着寒风，不知道犯了哪门的邪劲呢，非要去京郊打猎，从马上出了下来，磕死了。这样啊，到了顺治八年，这孝庄啊才被上了徽号，尊封为昭圣皇太后。也就是说，这自个儿子呀都已经当了皇帝八年了，这亲生妈妈才被尊为皇太后。那咱们交代这件事情是什么意思呢？首先您要知道啊，无论这太后啊是否下嫁了多尔衮，孝庄在宫中的地位并不是很高，自然也没有想象的那么大的影响力。得嘞，今儿咱们的故事就到这儿。您要是喜欢我的频道啊，还得请您费费神，关注、点赞、转发，您都来一个。您的支持啊，是我能持续更新挨着为您讲故事的唯一动力。得嘞，明儿见。